你弟弟仲有邊個一齊？只有一個大的弟弟跟我媽媽，我們三個人。因為另外一個弟，因為我這個太臨時了，突然之間到頭，又可以東京，雪冰沒有，但是我們一直去吃很多好吃的，我的腹部肌都沒了。茶葉呢有沒有買？買手信，買一些吃的。全部都是吃，你又喜歡吃的。因為我媽媽都很喜歡吃。是不是全程都是你包你給錢呢？一定來了。我就跟我弟弟說，姐姐姐姐請你去包機票包吃包住。是不是很好笑啊？弟弟被人誤了是男朋友。他们说太，就是那个互动很像那个情侣这样。那他常常在你身边，他就阻碍了你有啲异性埋身。系啊，唔会。